相信《射雕英雄传》中郭靖和黄蓉的美好爱情是我们所有人都向往的，男生都希望有个如黄蓉般调皮可爱的妻子，女生则被郭靖的盖世神功所向披靡而征服。但是电视剧就是电视剧，永远不能成为现实。其实《射雕英雄传》中的郭靖是以历史人物郭侃为原型的，他确实是猛将，一生几乎五百计，但是有一点就是他没有娶黄蓉。历史上真正的郭靖其实名为郭侃，据说他是唐朝郭子仪的后代，他确实是自小长于蒙古，是被蒙古的丞相收养。但是郭侃并不笨，相反是个极其聪明机智的人，他从小就练就一身本领，并且熟读兵书，颇有谋略。我们来说蒙古西征过程中的一个例子，郭侃吞食大食帝国后一路向西到了如今的沙特。在那个时候，这里有一个天方国，天方国的将军听闻蒙古军队的到来，竟然率军投降，所有的蒙古王国的士兵都兴奋不已，但是郭侃却没有，他一面接受天方国驻石将军的投降，另一方面也让自己的士兵加强防守，以防不测。事实证明郭侃是正确的，天方国确实是想迷惑蒙古军队，进而攻其不备。但是因为郭侃的不自傲，时刻谨慎小心，天方国最终还是失败，被蒙古王国吞并。在蒙古第三次西征过程中，仅仅是郭侃带领的军队就攻占了733座城池，这就可以看出郭侃确实是英勇无敌。郭侃攻打的第一座城池就是位于鄂尔多尔市山脉之中的木拉夷国。木拉夷国依仗险峻的地形是易守难攻的，同时木拉夷国对付其他的国家还有一个特殊的手段，暗杀，也是令其他国家闻风丧胆。但是郭侃并不害怕，最终攻占了木拉夷国，亲手斩杀其苏丹，也就是皇帝，真可谓是一战成名，所向披靡。就连拥有几十万军队的强国大食帝国也被郭侃攻占，但是与郭侃一战就耗费了大食帝国七万士兵。这个叱咤风云五百多年的国家在郭侃手中消失。郭侃确实是一位猛将，郭侃是在忽必烈继位后不久病死的，真是可惜呀，这么一员猛将就这么离去。他一生都致力于战争，并没有娶妻，所以说《射雕英雄传》中黄蓉不过是满足我们英雄与美人的美好心愿罢了。